娘早逝，爹死前还给我留了个赌债的烂摊子，赌方来讨债，占了我家的房，还将我卖进了天香楼。我势单力薄，无处逃离，想着比起被大汉拎去撕柯子，留在楼里倒好多了。这里的美人环肥燕瘦，穿着轻盈的薄纱在阁楼起舞。我出入楼，穿着粗布麻衣，又黄又瘦，姑娘们瞧了我一眼，又面露不屑地移开视线。我琴棋书画不会，又没学识，教习的管事打量了我一番，然后喊了个姑娘教我几个跳舞的动作。可惜我身子板硬的跟木棍似的，简单的动作做起来也滑稽可笑。动作一错，竹条子就朝我身上挥来，啪啪的脆响，在我身上留下道道深红印子。管事不通情理，龟公个个面煞，学不好舞姿就不给饭吃，连休息的时间都让我去做些端茶倒水的活。只有夜间睡觉的时候，我才能埋在被子里掉2滴眼泪。天还未明，我就被人喊起来去做事。我学不好舞，又面黄肌瘦，没有客人看得上，变成了楼里最下等的人，被人喊东喊西连轴转。我原以为自己要在楼里蹉跎一辈子，结果送水的间隙被老鸨喊住了。他那打量货物的眼神中又多了几丝探究的意味。我心下紧张，忙朝他讨好露笑。老鸨嘴角一勾，道：“你倒是个走运的。”我没听懂，但还顾不上多想，龟公便上手拉我朝外走。门外的确站了个人，穿着一身淡蓝布衫，整个人瘦瘦的。他站在风中，我都担忧他被风吹倒了。他应当是生病了，面色看起来比楼里涂了脂粉的姑娘还白。果然，他同老鸨不知道说了些什么，一句话咳嗽了得有2、3声，看起来说话都很费力的样子。我眼睁睁看着他递给了老鸨一个钱袋子，老鸨掂了掂，又倒出来看了一眼，钱袋子很重，我看得眼酸。但他穿着朴素，并不像是很有钱的样子。莫非他是哪个有钱公子的仆从？可哪个公子会让一个病恹恹的仆从出来做事呢？他已经来到了我面前，很自然地拉上了我的手，扯着我朝前走。我已经把你赎走了，可你得跟我走了。不用害怕，我不是坏人。他说一句话，咳嗽了好几声，看着就很费力的样子。我替他担忧，他还不如留着钱给自己买药呢，还来担心我。我犹豫了下，还是问他：“你买药了吗？”他疑惑道：“什么？看吧，药都忘了买，都还记着娶媳妇呢。”我轻轻挣开他的手，变成搀扶着他的姿势，不好意思道：“既然你买了我，那我就是你媳妇了。你不要将我卖了，我会照顾好你的。”他的脸色很复杂，最后轻轻嗯了一声。他的确不是有钱公子的仆从，可他也确实没有很多钱。出了天香楼，他走到路口拦了一辆牛车，朝车板上铺上素绢，然后让我坐在上面。我很不好意思，本来只想坐一半，谁知道车子突然一颠，一屁股将他坐了个严实。车子摇摇晃晃启程了，我抓紧旁边的隔板，一手扶紧了他。我实在担心他咳嗽不停，不知道身子骨能不能受得了。他原本靠在隔板上，可木板太硬了，我怕他有个3长2短，偷偷将身子朝他那边斜，抓住他的胳膊，将他往我身上扯。虽然我也瘦得跟木板一样，但靠在我身上总比木板上软些。他像是发现了，努力坐正身子，可架不住我的强硬，最终身子朝我这边歪斜。我仔细在脑海里搜索有关他的印象，无果，于是问他：“你认识我吗？”他点点头，又添了一句：“但今天是第一次见，你应当不知道我。”我哦了声，虽然不认识，但我很感激他。天香楼离他家并不远，我才知道他家就在我家的隔壁村子。他带我回家的时候，家里人明显也不知道。婆母很生气，他偷跑出家，连带着看我都不善了起来。
我尴尬地站在原地，走也不是，站也不是。他暗示性地看了我一眼，我以为他让我摆明身份，于是鼓起劲叫了一声娘，一屋子人都惊了。他很羞涩地来拉我进屋，小声跟我说，我娘是嘴硬心软，可你直接进屋来就行。我害羞地点点头，没想到会错了他的意思，只道了声哦。一行人站在堂内，还是他先开了口，娘，她是隔村赵大叔家的女儿，之前咱家和他家商量过的事，如今她不在了，秀秀被人卖进了楼里，我打听过了，将她赎了回来。可我觉着还是按照之前的约定比较好。你之前不是不愿的吗？如今又婆母欲言又止，她的脸色很不好，应当是不愿意的，只是当着我的面不好拒绝。她看了我一眼，我哆嗦着垂下眼皮，往人身后靠。婆母最后说了句，你大了，别胡闹就行，钱既然也花了，就随你吧。她很轻地应了声，然后拉着我朝她屋里走。我很紧张，脸都红了大半，我还没准备好呀。我挣开了她的手，却又不知道说些什么。她花了银子赎我去当媳妇，我该怎么拒绝她呢？于是我挽住她的手道，我会照顾好你的，明日我给你煎药做饭。我眨巴了2下眼睛，又道，再等等好吗？我还不适应我的声音越来越低，她的耳朵也红了，背对着拉着我走。我以为她还要坚持，轻轻叹了口气，发现她的脚步更快了。她急不可耐地推开房门，然后丢开我的手，从箱柜里拿出铺盖和被子摊在地上。收拾完后，从箱柜里拿出铺盖和被子摊在地上，你睡床上就好。我嗯了声，抚了抚发烫的脸颊。哎呀，原是我误会了。我躺在床上辗转反侧，于是侧过身来，使劲瞧地上的书生。暗色浮沉，窗子紧闭，月色也倾泻不进来。书生将自个埋进被子里，使劲憋着咳嗽声不透过来。安静的夜，细细的布料摩挲声，实际上十分明显。于是我抖开薄被，轻轻下了地，脚踩着鞋子朝书生那边走去，一手轻拍着他埋手的被子，小声唤了他一声，相公，不如你睡床上吧。他隔着被子摇了摇头，沉闷的声音传出来，是不是我吵着你了？没有啊。我拉开他被子的一角，露出他的脑袋，让他得以出来透透气。黑亮亮的瞳孔露出，他抓紧了余下的被子，语气羞涩紧张，催我回床上去。我沉默不动，感受到他周遭热浪腾腾，额上已然浸出细汗，正细微喘息，想来他方才是憋得紧了。于是我使劲扒开他身上的被子，和他躺在一起。我其实是热得紧了，想躺地上凉一凉。还有，我半夜睡觉老沉了，什么也听不见。相公，你就去床上睡吧。书生是极容易害羞的，他当下从地上站起，抱着被子枕头丢到了床上。我麻利地帮他将地上收拾干净了，将他挤到床边。相公，脱了外衣睡，这样舒服些。他自知拗不过，依言照做。躺上床后，他紧贴墙壁，恨不能离我老远。是个知理守礼的人，我也不再逗他。眼见天色已晚，奔波了一天，也该好好歇息了。书生闷闷地喘息着，始终平复不下来。我翻了个身对着他，撑着手肘，问他，相公，你怎么了？我在身边，你睡不着？不是，只是你日后别再叫我相公了，叫我魏真便好了。他话里夹着浓重的羞意，我应下了，想着赶紧睡觉。好了，魏真，赶紧睡吧。次日，我老早就醒了过来，睁眼往旁边一瞧，魏真还在睡觉呢，只不过她的睫毛抖啊抖，都快忍不住要掀开眼皮了。想来是不好意思面对我，便故意装睡。
我有心逗一逗他，轻喊了他声相公。他的睫毛又抖一抖，脸皮开始逐渐晕上红意。我对着他的脸吹了一口气。醒了吗？看他装睡到几时。我盯着他的脸，仔细瞧来，倒是俊俏得很，面皮白，鼻梁挺。我索性不装了，凑近他的脸，呼出的气吹在他的脸上。我醒了，不过他话说出，眼睁开的同时，我已经一嘴亲上了他的眼睛。软软的睫毛扫在我的唇上，痒得我心难耐。轻点即离，我一翻身，从床上滚下去，书生激动地咳嗽不止。我正要说些话来逗一逗他，门外传来动静，面如菜色的婆母站在屋门口，目光直视我，恨不能直接出口骂我是个不知羞的人。我立刻站好，垂下头来，装出一副乖巧的模样。以后别这样。魏征苍白的脸浮上薄红，有气无力地说了一句，我这才直起身子，将床榻整理一番，又出门去给他准备洗漱的东西，在婆母的眼皮子底下尽心伺候他。一番动作，婆母才算觉得没白花了钱赎我。家里就他们三人，平日的生活也不富裕，偏生魏征花了5两银子将我赎了过来。这不算是个小数目，我也值不了5两。这魏征倒是个顶顶善心的人，因为一段口头上的婚约，竟真的愿意花钱来赎我。婆母看我如敌人，公公见了我面色也不大好看，想来他们都觉得这是亏本生意。可我现在也无处可去，只能顶着他们灼灼的目光，在饭桌上尽心侍候魏征，给他夹菜、擦嘴、喂水。见我如此热络，婆母和公公的脸再不好看，也不能说些什么。秀秀，你别忙活了，坐下歇歇吧。我刷洗了碗，要给魏征煎药。以前这是婆母的活，现在都落到我肩上了。自小也不是什么大家千金，脏活累活做过不少，煎药对我来说也不是什么难事。于是我回了魏征，没关系，不用心疼我。又是一阵急促的咳嗽声，他是真的不禁逗，可我就是想讨好他，让日子好过一点罢了。等我将温热的药递到魏征的嘴边时，他的脸色瞬间扭曲了。我嘴角上扬，怕苦吗？他摇摇头，捧着碗一饮而尽。等他咽下最后一口苦药，我朝他嘴里塞了个东西。很快，糖块在他嘴里化开，他的面容渐渐舒展。哪来的？不告诉你，哪能告诉他呀？这是我在天香楼的时候教我跳舞的姐姐给我的。不敢提，害怕他想到那5两银子，突然后悔。这时候是农忙时节，家里却只有公公一个人下地干活，婆母去地里帮忙，留我在家里照看着魏征。倒真没亏待这个儿子，家里买了文房4宝，书籍也有几册。我将吃饭的桌子抬到院里，魏征就在上面抄书，下笔不重，写的字娟秀工整，许是身体不好，没有太多力气。我探头看也看不明白，魏征原先还遮遮掩掩防着我，后来知晓我不认字，倒大大方方摆明了。我将家里转了一圈，翻了些针线出来，比着魏征的鞋子大小，给他弄了双鞋底子。公婆一向以儿子为重，我现下还是讨好魏征比较重要。他摆弄着鞋底子，看着挺满意的样子。我又免不了一段自夸：魏征，我绣得挺好的吧？你要是娶了我，这好手艺可就是你家的了。他沉默了下来，语重心长地对我道：我不会娶你的。我拧起了眉毛，心想这事果然还是得慢慢来，于是和他打着商量：那你先别赶我走，等我有活路了再走可行？我不会白吃白住，我伺候你，等赚钱了还你赎身钱，行吗？天香楼不是个好去处，他已经发善心赎了我，又没有什么理由再养着我。
我这厢纠结着，却听见他温温柔柔的道了声好。既然魏征不会娶我，我也没必要去贴着他。但家里房间实在不多，于是夜间睡觉，我还是只能和他同睡一屋。体谅着他身子弱，我打了铺底，关了窗子。我晚上被热得受不了，又整晚被魏征的咳嗽声吵醒。我心说，魏征不娶我还是挺好的，他这样子1天2天还好，久了谁受得了啊？第二天一早，公婆下地，我依旧在家里操持着。我心里念着要赚钱养活自己，还要还魏征的赎身钱。隔三差五同隔壁的婶子聊天，打好关系，然后跟他借了针线，绣了些帕子要去卖掉。可去镇上是件难事，我一刻都离不得魏征，就害怕我一不在，他出了什么岔子，我难辞其咎。头2回托了去镇上的大娘帮我卖掉，每次要给她2文的跑腿钱。隔了半个月，我才挣了30几文钱，这速度实在是太慢了。而且我的帕子也不是每次都能卖掉，时兴的花样总是在变，我不知道大姑娘小媳妇喜欢什么样式，什么颜色，我须得亲自去街上看看才行。可魏征又离不得人，实在让我郁结。我每天不停地赶制着帕子，在家门口观望着谁要去村口坐车到镇上，然后拖着他们带去卖。这也不是时时都有的，况且别人也没那个闲差去帮我，并且这是费时间和口舌的，要给他们说高价格，他们才愿意帮我卖掉。魏征的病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好，他近日来病情稍微减轻，咳嗽都不那么频繁了。我一面希望他早点好起来，这样我就不用时时看管着他，但是一面又考虑到他一好起来，我就更没用处了，被赶走也说不定。我心里藏着小心思，魏征那么聪慧，很容易就能看出来。他问我，你想出去？我点了点头，又摇了摇头，一脸纠结。他放下手中的笔，在屋檐下伸了个懒腰，说，那你就出去嘛，你又不是我的丫鬟，说的是这个道理。我的身契他已经还给了我，我的确是自由身，但是我现在在他家白吃白喝，如果还不照看着他，实在问心有愧。但是我不出去，什么时候才能赚到钱呢？你的帕子呢？不是整天在绣吗？我看看。我递给他一副绣着牡丹的帕子，针线算不得很细密流畅，我太着急赶工了，细枝末节就没有很注意。他捻起来左瞧右瞧，勉强说了句还不错。我叹了口气，收拾着自己绣的帕子，却见魏征放下了手中的笔，站了起来。他拿着自己抄写的一摞纸，整齐理好，喊我过来将桌子抬回屋里。这日头还早呢，寻常时候他都写1个下午呢，这才多大会儿就懈怠了。我问他，不写了吗？不写了，去书肆给老板交稿。老板在哪里？我随口问了一句，他似笑非笑地盯着我，哼了一声。我才反应过来，镇上才有书肆啊！惊喜来得太快，我当下头晕乎乎的，夸赞的话随口而出：魏征，你真好，你是个大好人，大善人。行了，可得了。魏征又开始咳嗽了，我就知道他不经夸。将门一锁，魏征带着我朝村口走去，来往的视线落在我们身上，更多人猜疑我是谁。魏征不做解释，也不理那些玩笑的声音，带着我上了牛车。一路颠簸，我将自己的手帕垫在牛车板上，示意魏征坐上去，不要将衣裳弄脏了，一会儿进了书肆不好看。我解释了一句，然而魏征瞧了瞧我，又瞧了瞧帕子，挪开了视线。我心说，这帕子也小，又不能将我要卖的帕子垫在屁股底下，于是我自己收拾收拾坐上了。我觉得他身子大好了，但是手臂还是不自觉地伸到他腰后头，
帮他挡着硬隔板。这么看来，就像我在环抱着他。车上的视线古怪了起来，有人开始调笑，说我不知羞，搂着个大男人也太滑稽了。魏征这容易害羞的劲儿，当下脸上又白又红，小声朝我说让我撒开手。我不理他，只说你要不好，我帮你挡一下怎么啦？这么一说，好像车上的人又误会了。魏征别开脸，我悻悻地撒开了手。一到镇上，我便开始搜索着可以摆摊的地方。街上行人往来，小贩叫卖的热火朝天，看得我眼热起来。但还是先跟着魏征进了一间书肆，他握着手稿同老板交谈。我在外面等着，看见老板给他结了一半的稿费，足足有半两银子呢。魏征将碎银子放在荷包里，一扭头瞧见我在探头张望，说：“你先去卖帕子，等下我去找你。”我点点头，心说他想支开我呢，不过倒也无事，不如早些卖掉我绣的帕子。我赶紧跑开，寻了个位置，吆喝着叫卖，却见来买的人寥寥无几。好不容易有个人来看，却拈起帕子嫌弃地说：“真绞别绞，成色不新，花样子也不好看。”另一人附和他说：“别在这待了，去绣房看看。”3355的人结伴，朝着东边的小巷子里走去。我赶忙收拾了东西，背着筐跟在他们身后，却见一个浅巷子里支起一个门面，卷帘上写着“绣房”2字，里面有好些姑娘妇人围坐在一起交流绣法，技法娴熟。柜台前一个妇人，看来是主事人，问我：“姑娘，有什么事吗？”我当即扬起一个笑脸来：“老板，我能来绣房做事吗？”递上我的绣品，他仔细瞧上2眼，态度十分温和，有些底子，只是绣得不够细致。你要想来，随时都可以来呀，咱们大家一起学习些绣法。帕子没卖一条，我在绣房请教了好几个妇人，如何弄些绣法上的巧思。后来当作学费，将这帕子全送给他们了。看着日头逐渐落了下来，我急匆匆告别了他们，循着原路折返。到了书肆门口，却见魏征抱着一沓麻纸，手里还有一块包着的黑雁，坐在门口干等着。我不好意思地道歉，说回来晚了，赶紧接过他手中的东西放进篮子里。魏征探寻的目光看来：“你的帕子卖光了。”我放置好他的东西，回他：“没有啊，我都送人了。”你倒是好大方。我叹了口气，背起筐子：“哎，没办法呀，卖不出去，只能当学费让别人教我几招。”魏征没说话，走下台阶，手朝我面前一伸，掌心赫然是一小块糖。我一挑眉，推将回去。我又不喝药，他手抵唇，轻咳一声。我又不怕苦，话罢，自顾引着我朝前走。风渐渐吹了起来，牛车一路朝前奔着，竟有些微凉之意。我脸皮一贯是厚的，看见风一吹，魏征就咳嗽不止，脸色红红白白的，当即将他拉靠在我身上，环抱着他。他欲要挣脱，我便将筐子搁到他怀中，挡住旁人的视线。好不容易到家了，魏征的爹娘还没回来，我庆幸地搁下筐，将里头的东西拿出来。不知是不是吹着了风，却见魏征的脸色有些差，手指贴上他的额头，竟然出奇的热，想来是发热了。我赶紧生火，烧热水给他喝下去，将被子悉数盖在他的身上。结果他咳嗽得更用力，恨不能将整个肺都咳出来。这陈年暗病全然不是一朝一夕就能治好的，如今又因着出门一趟，更加重了。我急得要哭出来，恼他这身子也太弱了。眼看他爹娘要回来，他却烧迷糊了，话都不能说。魏征，你醒醒啊！他迷迷糊糊地嗯了一声，就没了动静。魏征爹娘原先就看不上我，只靠我照看着他，
才留我下来。如今他这一病，当下就来问我的责，我如实相告，愧疚不已。魏真的娘指着我额头来骂我，已经是眼泪直流，哭骂道：“你可真是个扫把星，记熟了你，怎么还赖着不走啊？偏来祸害我儿！”我被说得甚是难受，泪水也滴落在袖子上。魏真的爹来做调和，让我赶紧去寻村里的刘涵，他曾在镇上的药堂里帮忙抓了2、3年药，会看些寻常病。我应了声跑出去，天色已晚，本就不大熟悉村里的情形，我被绊倒好几回，好不容易到了，那人却刚巧不在家。我浑浑噩噩地回去，魏真的娘目眦欲裂，趴在她的床头哭得不能自已。我只抓着魏真往日的药膳，生起火来，架上药罐子，熬成一碗药汤，要灌进她嘴里，却全都顺着嘴角流下。白日里她塞到我手里的糖，我又塞进她的嘴里，糖慢慢含化，她却不见醒来的迹象。魏真的病是娘胎里带来的，自小体弱，全凭药膳吊着，沉疴已久，不经磕碰，也不能受冷受热。后来的2次病情加重，全都是因为我。我自知有错，勤勉照看他，不眠不休地给他煎药、擦洗、喂水。魏真的娘自然看不上我，不许我离他儿子近了。但他们2人照看不来，我得了空就潜进屋子，手遮他整晚。实在熬不过的时候，就趴在他的床边小睡一会儿。一门之隔，魏真的爹娘眼见儿子似有醒不来的意思，不觉心肠也冷了下来。我听见他们在合计，若是魏真真醒不来了，就要我下去陪她。她不是上赶着要做我魏家的媳妇，那就满足她。我的心揪了起来，又惊又怕，装作无事的样子跑到了灶房里。看着放在台子上的瓷碗，我觉得自己就如同他一般，看着骨头是硬的，其实一摔就碎。生命多脆弱呀！我是个俗人，贪生怕死，我实在不能就这么白白死了。几日来，我们3人轮流守着魏真，不过我一向是偷偷来看他的。趁着他爹娘睡熟的时候，我在他床前磕了3个头，眼泪流出来，滴到了地上，又淹没在土里。我是又愧疚又害怕，又难过又纠结。房里暗得很，只有一盏油灯在弱弱的燃烧，就像魏真的生命一样，稍微有点风，就像要消失一般。我凑到他的面前，压低着声音道出我的软弱之语：别怪我，我也怕死的。我如今走了，这世上就多一个人活，多一个人记挂着你。我会时常念着你的好，逢清明给你烧纸的，我已经想好了，今晚连夜逃到镇上，去绣房先躲一阵子。若魏真真死了，我定是要再送一送她的，也不枉她花了钱将我赎出来，还待我很好。我将包袱扛到肩头，转身决定不再留恋。刚踏出半步，就发觉有一股拉扯的力道，紧接着一双手扣在了我的肩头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视线向后下方一斜，却见魏真的爹娘正好好的趴在床边睡着，丝毫没有要醒的动静。我瞬间反应过来，眼泪比声音先出来。魏真，魏真，你终于醒了。她这么病弱的身子，竟然从床上坐起来，还伸手拽我的包袱。我从桌子上拿起油灯，凑近她的脸，仔细瞧了瞧。除了脸色发白之外，没见有什么怪异的地方。我问她：你有哪里不舒服吗？她的视线直直地看过来，摇了摇头后，却道：你不是要走吗？哪里要走了？怎么能说是走呢？我准备去镇上给你寻个大夫看看，你睡了好几天，我都担心坏了。确实不能说是走，我是要逃命啊。他又看了2眼我背上的包袱，
问：“那怎么还背着包袱？”现在路上没人，我害怕，让他陪着我有安全感。他嘴角抿紧，面上很不高兴的样子，又突然犯病似的咳了2声，压低声音附在我耳边道：“哦，我现在有点不舒服，你去寻大夫过来吧。”魏征说完，便半撑着身子坐在床上看我，显得有些阴郁。我不大明白他是真的难受还是假装的，本来要洒脱一点走的，但如今看他淡如梨白的面色，惨白的嘴角，还是有点不放心。再说附近哪有什么医术高明的大夫来治他的病，索性就再当一回善人吧。我撂下包袱，给他倒了碗水，上还有些温热，勉强支起一个嘴角。我对他说：“我看你刚醒，还能坐起身来，应该没有什么大碍。这么晚了，大夫也都睡了，明日我再带你去镇上看病，线下抓的药还有，我去给你熬碗药膳，你喝了继续睡吧。”秀秀，我不用喝药了。魏征语气淡淡，不过面色好看了一点儿，不至于耷拉着嘴角。不想喝药了？你若觉着自己好些了，那便不喝了。要不要如厕？我扶着你去。去了回来继续睡吧。魏征一听这话，似乎带着淡淡的哀伤，眉间又蹙紧了。他欲言又止，咽下腹中，最后只轻轻道了声：“我扶着他下床。”他动作缓慢，努力撑着身子，不将全身重量压在我身上。我俩这来回走一遭了，他爹娘还好好趴在床榻边睡得死沉。这几天照顾我，辛苦你们了。魏征看着趴在床边的二老，有感而发。不过他一说这话，我就难免想到他娘如何对我颐指气使，又是如何盘算着要将我弄死。这么一番想，就打了个哆嗦。照顾魏征我不觉得辛苦，他母亲的狠心倒真让我难以应对。我是下定了决心，不能留在这里了。我扶他躺下，给他掖了掖被角，就准备熄了灯，让他歇下。油灯燃了半夜，烛黄的光影悠悠晃晃。我弄灭了火之后，才轻轻拎起我的包袱，准备不发出一点声音，悄悄地走。谁知魏征竟喊了我的名字：“秀秀，明天你会带我去镇上看大夫吗？”我继续扯谎：“啊，会的，我刚好去镇上有事，快别说了，睡吧。”我轻抬步子，移到门边。魏征又说话了：“我不是很困，今晚你睡在床上，好吗？”怎么会好呢？接着我便听到一阵窸窣的声音，一道黑影站了起来，是想要下床的魏征。我这才发觉魏征的不对劲儿，他自醒来便一副异样的样子，还说自己不想要喝药了。难道是觉得自己这病没救了，必死无疑才做这反应？还是说他听到了我刚才说的话，在跟我置气？这么一想，顿时觉得他的反应都有了理由，他这是揣着明白装糊涂。他早就听到了我方才说的话，恼我不讲情分，恼我薄情寡义，恼我在他快病死的时候撒手要走。他怎么会知道他那爹娘要害我性命？我当即拿出火折子，燃着了油灯，又推醒了他睡着的爹娘。反正他现下没死，他爹娘总不至于要了我的命，直接敞开了说清楚才好。魏征，你别试探了，我确实是要走，不过还是说明白了再走好。魏征的爹娘还在蒙着，眼见儿子醒来，开心的不能自已。我说的话根本没人在意。我尴尬的咳了声，又说了一遍：伯父伯母，你们儿子已经醒了，总不至于还要我的命了吧？当时面前三人全变了脸色。魏征呼吸急促了几分，咳嗽又犯了，他念叨着：“秀秀，你方才说我爹娘要你的命。”他娘忙来掩饰，藏不住的心虚道：“你说的什么话？我们什么时候要害你了？”我哼一声，干脆利落地将他那日的话复述了出来。三人面色不同。魏征是真心难过，他要朝我走来，被他爹娘拦住。于是我定了定神，狠了狠心，
从包袱里掏出我挣来的几十文钱。反正您儿子没死，这些对你们来说也不重要了。我很感谢魏珍来楼里赎我，又收留了我一段时日，但我也不能再待下去了。欠的钱我会尽快还你们，但我如今没能力，还是要等我安顿好了才行。你们通融我一段时间吧。我说完一大串子话，魏珍嗓子发紧，似要哭了一样说：现在天黑了，你要去哪里？我不理会他，只将铜钱搁在桌子上后，便趁着夜黑风高，迅速窜出门去，逃之夭夭。只听闻簌簌的风刮在我耳边，还有屋里那浓重的咳嗽声。谈情说理，不如小命要紧。我按照原定的计划，先逃到镇上躲了一段时日，幸好卖身契在我自己手里，要不然我还真逃不掉了。绣房的老板果真是个大善人，见我无处可去，就安排了一间小屋子给我。我再三谢过，便在那暂时落下脚，每日在绣房勤勉学习，讨教针法，学会了好些不曾见识过的绣技。我的针线活越发好了，能绣几十种样子，花鸟鱼虫不在话下，还会绣荷包、腰带云云。我攒了些钱，给绣房老板交了住房的钱后，剩下的全都攒着，等有朝一日还给魏珍。我整日窝在家里和绣房里，别的地方都不敢走动，怕与魏珍不期而遇，徒增尴尬。但越是避之不及的人或事，总是会最快到来。后来绣房我都不再敢去了，因为魏珍竟然寻到了那个地方，只说要找一个叫赵秀秀的人，那便是我了。绣房老板来同我说，话里话外有打趣的意思。魏家那个常年病恹恹的小生，竟然是你的。他说到最后戛然而止，却更像是暗示了我和魏珍有不寻常的关系。是我的债主，我欠他钱了，来要债的。当真？当然是真的，要不我也不至于每天绣得那么拼命。催债就是催命啊。他没说话，我捏着针线的手都有些抖，针尖戳进手里，在帕子上印了一朵红梅。既是这样，那你还是赶紧去见他吧。他脸白得跟葱心似的，身子瘦得风吹就倒，要栽在绣房门口，可怎么办呀？行吧，我就去。绣房老板走了后，我将攒着的钱都拿出来，足有半两银子，去见了魏珍。她身子当真大好，虽还是有些病弱的样子，但比以往精神都好多了。她立在绣房门前，唇角微抿，脸上有一抹润红，想来是来往的绣娘打趣了她几句，她面皮薄，就羞红了脸。不过更给她莹白的脸添了韵彩。她手里正拿着一册书，崭新的，应该是又拿来抄书的本子。甫一见我，她便朝前急走了几步，开口询问：秀秀，怎么最近总不在绣房见你？是不是躲着我？只是忙着赚钱罢了，我又没做亏心事，为什么要躲着你？倒是你，不应该羞于来见我吗？我发了两句牢骚，然后摸上他的手，摊平后将银子倒在他手心，说：剩下的还需要点时间，我记着这笔账呢，你也不用特意来找我，怕你又出事了。你娘来寻我的命。魏珍的脸明明白净得很，我却似乎能瞧见她面上的红绿青紫。她也自知有愧于我，她知道我和她娘有局龉，误解很深，却是做不了什么。平心而论，我却是喜欢魏珍的，她为人守礼善良，待我也很好。只是还是那句话，我心存芥蒂，不会和时时要害我命的人生活在一起。秀秀，我知道我娘对你误解颇深，你心里有刺，不喜欢她是应当的。可你一个女子在外面，的确有许多不方便之处，跟我回家吧。我已经让我娘发了誓，就算我死了，
他也不会再为难你。况且你不是说我们原是有姻缘的？他脸红红的，前面的话说得坚定，后面又添了抹不自信。什么姻缘？你忘了，是你说不会娶我的。再说，我好不容易走了，肯定不会再回去了。于是我直接说开，读书人本来就好面子，我这番刺破，他面上又羞又有几分难过。在绣房门前，来来往往走过许多人，有人故意停住，佯装干着自己的事，实际耳朵都竖着听这桩事儿。便有那么不知事的人来凑热闹，小夫妻闹别扭了，小兄弟，男人不能跟女人那么计较，你该认错就认错。魏征扭头去回应他，小生是在认错，只是不知该如何让他不生气。那人附在他耳边絮絮叨叨了几句，就龇着牙走了。然后青天白日之下，魏征不见丝毫犹豫，就这么扑通跪地。他那么薄面皮的人，倒真听信那人的信口胡说。但就算他这样，难道我就会轻易的回心转意？未免太过简单。我原想拉着他的手臂让他起来，又作罢松了手，只对他说：魏征，为什么一定要让我回家？你是真的喜欢我了吗？可你不是说不会娶我，你现在又是什么意思？就这么一副我高他低的姿势。魏征仰头看我，他挪动膝盖向我靠近，然后慢慢道来。他的声音平静，眼神复杂，竟有那么一丝悲切之感。秀秀，你还记得坐牛车回去的那日？其实不是我吹风才发了高热，是我吃了药堂老板抓给我的药。那药是药堂老板遵循古书上制成的，未曾有人试过，但其药性猛烈，能加速病的好转。只是我身子一向弱，我娘说要慢慢养着才行，不让我吃。可我不堪病情困扰，又觉得自己能撑过去，便吃了一粒。到家时药效发作，才昏迷不醒，差点没挨过去。我已向我娘说明了实情，她也知晓自己错，埋怨了你。之前同你说不喜欢你，是我觉着自己一副病恹恹之态，同你不相配。如今我身子好转了，便又生了那么一丝妄想。秀秀，你之前说喜欢我，不知还作不作数？我心里还打着结，不知该给他什么反应。不过还没等我表态，他又接续了下文。秀秀，我现在明白了你心里所想，我会处理好我娘的事，再来给你答复。魏征走了，我心里也有些打鼓。他该如何处理我同他娘之间的事情呢？自然不可能撕破脸皮，那是不孝。但如果从轻处理，当做什么也没发生过，我当然也不可能答应。在两者间找到平衡，听起来为难魏征。可如果他这些处理不好，我又怎么可能心安理得地同他在一起？自从那之后，魏征没再来找我。我手上做着刺绣，心里早就思绪翻飞。一会儿想着魏征和他娘起了争端，被关在屋里；一会儿又想着他听从了他娘的话，要和我做个决断。总之，因着这事情，夜里我都睡不大好。秀秀，你脸色看着不太好啊，做活累了就歇歇嘛。绣房老板娘来劝我，我摇了摇头，不碍事，只是昨晚没休息好。我现在还欠着人钱，要赶紧还了才心安。那个魏家小生的，秀秀，有件事我想同你说。他面上突然犹豫了起来，似乎是不知该如何开口。我放下了刺绣，等着他下文。其实是那个魏征托我给你传话，他说他娘不同意，他没办法平衡和你和他娘之间的关系，他夹在中间，觉得很为难。还说他已经尽力了，闹过绝食自残，可是他娘年龄大了，几次为他操心，他觉得自己不孝，实在不想再让他娘难过。他说对不起你，没脸亲自跟你说，让我劝你放下。我真是听傻了，感情他前几日跟我说的话，这么快就忘了，还处理我和他母亲的事儿，结果就是把我给踹掉了。果然男人的话不能当真，不是有话说，
负心多是读书人。老板娘见我面如菜色，赶忙来劝我：秀秀，你别伤心，做不过一个男人而已，没了就没了，他也不是顶好的。我点点头，不过一个男人罢了。我想说我不伤心了，可老板娘还是一脸担忧的样子。你不是说你欠了那小生的钱，我先给你垫上，你慢慢还我就是了。你看你脸色多不好看，还是先歇歇吧。那魏真理亏，定然是没脸见你，你见不到他，自然慢慢就会忘了他。那晚，老板娘安慰了我许久，虽然我一直说我没事了，可她还是不放心，还说要我多出去走走，换个环境，换种心情，